当日的誓言都忘了吗？你看看现在的样子，你把自己关在这里，不吃不喝，不眠不休，我看你连生命都不想要了吧？这样也好，反倒痛苦少一点。可魏真君一旦打进来，你辖区的百姓怎么办？营军的士兵怎么办？我不能让他们看着。 因为你一个人的痛苦，而血流成河。你是一个军人，坚守高于一切的使命。杜教官，你就别逼我了。我必须要逼你，你必须给我答案。战场上那些士兵，抛头颅洒热血，哪一个没有经历过失去亲人的痛苦？他们都是父亲、丈夫、儿子。 覆巢之下，焉有完卵？国将不国的时候，没有一个小家是安宁的。萧北辰，我以前就跟你说过，你是义军的统帅。如果你一直沉浸在自己的悲伤当中的话，那不如就按我说的，把大家全部遣散，好过留着等死。 何姐，你回来了。先生，您认错人了吧？肖副司令，您是不是误会了？这位是盛主编的太太，是盛世集团的沈寒君。你好，肖副司令，我再次自我介绍一下，我的中文名字叫做盛寒君。 既然回来了，你为什么就不敢承认自己是行姐？肖先生，我可以原谅你，因为认错人造成的失控，但不代表你可以无休止的冒犯我。你知道吗？当年的那场大火，在我找到那对耳环的时候，我的心就已经死了。 即便这样，我心底还存留着一丝4年活着的信念。它支撑着我活到了今天。何静，当年我不该怀疑你，我不该让你伤心。既然回来了，不要再走了好吗？请你自重一点。你现在冒犯的是你好朋友的妻子。何静。